不对，咯楞咯楞的。不对啊！操，你原来不想你原来？我没有啊，来的时候好好的。我操！来的时候好好的，我操！我用打完那时候感觉咯楞咯楞的。修的啥呀？换了支架，然后换了颗粒捕捉器芯儿，明白做了保养。得嘞。不是上架的时候封啥螺丝这？啊，正常不能。我看有响。刚才只要一上车一打方向，咯楞咯楞的。不对啊！操，你原来不想你原来？我没有啊，来的时候好好的。我操！来的时候好好的，我操！赵师傅，动转向机上面这块了吗？啊？你坐上打，赵师傅，你感觉一下子。啊？能感觉出来不？咯噔咯噔的是吧？稍微快一点。转向机或者上面那个连上器那个防尘套，那个手电你照一下那里边，我看一眼，照里边。出来打一下啊！行，我看出来问题了，这样的，那个黑的，对，能看着吗？噔，来打啊！你看那全照噔的，是不是？对，就他。你原来没事是吗？我你看哪儿？我操！你看那个黑胶笔，我照这个啊，来打！噔，你看了吗？蹦，你看了不？那是啥原因呢？你能看到那个蹦不？看着了。那点是一个轴承，那轴承碎了，那赶上了，大哥。没事，赶上了该花钱花钱去。他们打讲道，但是要今天该走了，出这问题。要是有问题的话，来我就跟他说了。是，这是肯定的。哎，那行，阿弥陀佛。我操，有我就跟加点班，你开走。我们也突，我操，来的时候好好的，我操，突然间说没事儿，我操，来的时候好好的回不去了，你这玩意儿，我们就怕这样的，我操！你一说我都冒汗，现在汗还没下去呢，我操！我说怎么可能？我操，怎么突然间出这问题了呢？那快吧，快拆吧！这完全卡死了。然后，我操，咯楞的车是这，你一转，我操，他转了。就这个嘛，这个转了，这跟里边转了，这个正好跟这个卡着。哦，咯楞是这儿来的。哎，其实把那揪给它切掉就行了，是吧？对，不行，那它应该里边转，这是外边转了，它这转也不行，对不？那就是咯噔就这儿，对，你说对，它转一圈，咯噔一下，转一下，就该这么巧。我挺好。感谢您理解，我操！这要是有的客户不讲理，说啥？我来的时候就没事啊。来的时候确实没事。不来的时候确实没事。不是，关键是您懂，您能看出来。哦，这个的话他动不着，他说不转了，要改个客户的一点不懂。要是个女的，这事儿结束了。哎，你说真是他来的时候好好的，这跟什么有关系？跟天热？两个问题，来的时候好好的，离这儿2公里的时候，颗粒捕捉器报警，该走了，它坏了，这就是说白了，他到地儿了，知道哪该坏了，自己来一个，你得修。家出来好一点是不是？要到你家报颗粒捕捉器报不上，离这还2公里。那啊，等于是你来的时候没想修颗粒捕捉器，没事，结果离这2公里开始报了，你看好事。结果这个之后。你走了，他又亮了。你还没走呢，等于是刚刚出门，然后他又坏了。为我着想。哎，对，该着路上绝对没毛病，干吧。因为过来啥事儿没有，我来其实就2件事，一是你视频里边说的急找店就这样啊。二就是我这个车跑偏，我要上架子，看看是不是你视频里拍的那个气旋的高度差的问题。然后来了以后就开始不停的往这加码。我问你要不要第一面看着你，我说你会少拍视频，妈看完了想修车。我说车都想修，说二哥你给我修了吧，要不然我得给乐门道还得骂我。他不想来了全是来了，他自己会告诉你，我只是给你钱这道事儿。啊，对。车是有灵性的，这个差不了。我跟你说，老赵，昨天那车哈，绝对是有灵性的。那车它不是个坏事。昨天那车它如果直接没毛病走了，坏了，就赶这么巧。你说我从来没有质检过，我他妈1个月没有质检过车，就昨天那台车，我他妈就质检了，质检了就质检出来毛病来了。这怎么来的？压根从来没有出过问题。哎，我质检出来毛病了，说漏水啊，有点饮水，完了质检出来，结果
就开始拆。结果呢，那扭矩就发现他没发群里，全打了就没发群里，我就发现他没发群里了。这施工流程他偷懒了，实际我要没有因为这个事儿，咱还不知道他偷懒呢。通过这个事儿就知道他偷懒了。实际活都干了，只是没有发客户群里边去，客户没感觉。其实昨天发生这个事儿的话，这是好事儿，那就是那么安排的，就故意让我看见他妈漏水，让重新再来一遍。我操！